大家这个悬浮时钟有打印吗？最新版的这个悬浮时钟，有朋友说啊，打印顶盖的时候会打印失败。来看一下我这里打印的效果，这个顶盖的效果非常的完美。那么为什么会打印失败？这是因为原作者啊在建模的时候，这一块是有一点点小凸起的，需要咱们到切片软件里面将这一个凸起的位置进行切割。在网上下载 Prusa 切片软件 PRUSA， 不知道的朋友可以某度搜索一下，然后将前盖的图纸拖入进来，来观察一下这个地方，这里是有一点点小凸起的，需要使用切割功能。移动在这里有一个剪切按钮，点击它，然后在这里输入 0.2， 也就是切割一层，点击执行切割。点击之后啊，这里就将这一个凸起给切割出来了，然后选择这个按 Delete 键呢将它删除，这样再来打印这个前盖啊就会非常的平整。另外有的朋友可能安装之后啊会出现一些卡色，包括一些异响，而我目前这一个啊是非常安静的，这是因为我在这些齿轮的位置涂了一些润滑油，润滑油我用的是荤浓2号，同样可以给打印机进行维护使用。这个润滑油这么大一瓶呢才几块钱。然后再来分享一下组装这个悬浮时钟，它是不需要焊接的，只需要买6根10厘米的母对母杜邦线将它连起来就可以了。我整个组装过程啊都没有焊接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说一下，我最近不是在帮粉丝们打印这个悬浮时钟的打印件吗？目前已经订购的朋友啊请耐心等待，我的好几台打印机正在24小时不停的打印制作中，相信10到15天呢大家都能拿到打印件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